戒杀放生，改造命运。从前有一位专门为人看相的术士，名叫袁柳庄，对于判断吉凶祸福十分灵验。有一天，一位朝廷某官携带一幼子来求相命。大人，请进，主人正在等您呢。这边请。先生，怎么样？我儿命格如何？此子命运多舛，恐怕有夭折之余啊！你说什么？不会吧！我们真命苦啊！这也是命由天定，半点不由人啊！咦？你们两人为什么愁眉不展呢？袁柳庄为我而相命，结果竟是夭折的命格啊！原来如此，世间只要广做阴德，定可挽回定数。但是做阴德的机缘不易求得，不如从放生去做，一定会得神明庇佑的。哈哈！一语惊醒梦中人，多谢道长提醒，我们一定会戒杀放生，多积阴德的。父子回到家后，立即发愿放生，力行不懈。经过数年之后，道长，好久不见。上次多谢道长教诲，我们父子例行放生之后，我儿一切平安顺遂。哈哈哈！居士此种善业仍不够广泛，如要改造命运，需更努力才行啊！多谢道长，我们一定会更努力行善的。父子听后更尽力救生放生。凡有益生灵的种种善举，无不捐款推广，因此救护了无数的生命。后来其子也平安无恙地长大了。主人，10多年前来这为儿子看相的官人，他儿子不但没有夭折，现在已经长大成人了。竟有此事？是的，听说这官人经一位道士指点，例行放生和行善，竟然改造命运了。真有此事啊！因为能施于物命或得生机者，上天必然赐以寿命，而且能时时以慈悲心推及物类。自己也做到戒杀放生，又推广他人也戒杀放生，则一切事必能吉祥如意。正如《太上感应篇》所说的：“吉神佑之，福禄随之。”我们也要多行善放生，改造我们的命运了。从此以后，袁柳庄为人看相，也都会劝人为善，以改造命运。诸放生者，或增福禄，或延寿算，或免急难，或起惩恶，或升天堂，
或证道果，随施获报，皆有证据。